把我丢进黑暗，我会带来光。道路太过艰难，我在你身旁。我所有做的说的，你不必理解。I'm the chosen one， 这一切自然扛在我的肩。什么原则全都被我打破， No matter I'm an android。看你那魂不夜空，晃动在血液中 ，You know I'm a tough boy。Every 新的原则全都被我打破， No matter I'm an android。看你那魂不夜空，晃动在血液中 ，You know I'm a tough boy。目前士兵正牢牢控制着大会现场，由于灯塔停摆，堡垒通讯、交通、情报等系统均陷入瘫痪，我方无法切断会场的直播信号，也不便攻击会场。韦钦，韦钦。韦钦，韦钦，韦钦，危险！这10年来，我一直在做同一个梦，梦里有一片赤红的大火，火海中投射出无数扭曲的身影，大火带来令人恐惧的光热，夹杂罹难者们无尽的悲苦。这一切事物汇成汹涌的巨浪，彻底淹没。这时，我总能看见一道人影，我好像认识他，却总不能识别。韦钦，韦钦，韦钦，还没好吗？着急了就好。档位器再玩坏了，可就真走不了了。等不及了，是不是着急回家玩娃娃？女孩子就是沉不住气呀。哇，你拿女孩子嘲讽她，她会生气的。人家可是灯塔选中的战士。我也看出了，你是一个天生的战士。你会开车，会用枪，懂战术，但要成为天选者，光这些还不够，你还得会骂人。
差不多行了。我说的骂人不是说脏话，而是垃圾话。学会这个，其他孩子都会服你。想不想学？垃圾话是什么呢？我举个例子啊。好了，点火。是。离合，点火，拉长沙。谢谢打断我。行了，上车吧。哎，坐后面。你不会领航坐这干嘛？后面请。重力适应曲线设置完毕，开启区域领航。怎么了？你着急回家玩布娃娃吗？哎，你这话都说不清，男人就是沉不住气。好了，你小子赶紧上车吧，垃圾话他早会了。听到没？上车吧，小子。哼。在这种地方开车，会觉得人跟人之间的争斗都变得很远很渺小，心胸畅达很多。天公就在你头上，你还畅达？他睡着了？嘘，睡着了。打开屏蔽吧。哼，你也太小心了，地表他们其实监听不了。还是打开吧。好了，屏蔽打开了。说点真话还得躲着，这帮混账竟然把灯塔变成监视器。没时间感慨了，已经被他们盯上了。你如果继续摇摆不定，不仅无助我的行动，还可能拖累整个边境。我决定了。确定什么？决定出卖我呀？卖价少于10亿你都亏啊！我跟你说。我不会再为堡垒生产任何一名创始人了。边境部队会全力协助你解放灯塔，哪怕跟堡垒正面宣战。我没听错吧？一位铁石心肠的奴隶主，竟然为了一个奴隶，要背叛自己的利益集团？他的确是李联邦的人造奴隶，但他更是我亲手创造的奇迹生命。她是我的女儿。你的心情我懂，当初创造她，我出力可比你多，她也算我半个女儿。哼，半个？你根本不懂当父亲的心情。我提醒你认清一个事实。从前，他是李联邦的产物；现在，他是灯塔选中的天选候补，他不属于你。所以我要帮你，我要干掉李联邦那些人，我要给他自由的生命。有敌情，请工人。
你就怪你！不是你怂恿，爸爸就不会反抗李联邦，也就不会被联邦军针对了，就不会死。不反抗就不会死，乖乖臣服就好。你是这个意思吗？得了吧，你就是个被死亡吓破胆的衰小孩儿。你那小脑袋现在除了逃避什么都不敢想。你知道你自己的身世，你只是不肯承认罢了。接受现实吧，你爸爸是因你而死的。别说了！你父亲一直在帮李联邦生产基因人，但你父亲想创造一位效忠边境的超级战士，正好我掌握着基因技术，于是他拉我入伙。我们选中了一个联邦提供的顶级胚体，赋予他生命。没想到的是，你那铁血的父亲竟对这个未来的人形兵器产生了亲情。他取消了这个婴儿身上的基因后门，他想让这个孩子自由幸福的生活。但好景不长，灯塔发现了你的能量反应，将你选为天选候补。李联邦也认为你这个前所未见的女候补是个威胁，你父亲因此决心要发起反抗。但是李联邦抢先动手了，他们引来天宫火力，炸毁基地，导致5万边军葬身火海。以后边境的日子不会好过了。认清事实吧，你就是这场劫难的导火索，你必须背负起5万边军的血仇，还有100万边境百姓的未来。你是罪人，你的生命都要用来赎罪。我该怎么办？我会训练你，你要迅速强大起来，强到没人能杀死你。成为天选者吧，为了死去的人们，用天选者的力量将世界拨乱反正。原能量是可以影响万物的特殊基本力，集中注意，用能量冲击最微观的缝隙，彻底粉碎这块石头。再来！生命都要用来赎罪，成为天选者，获得赎罪的力量。起来，继续战斗！卫青，卫青！我死后当面跟你们讲，在这之前，成为天选者，
魏倩，加油啊，魏倩！魏倩，注意身体啊！魏倩，魏倩，收手！魏倩，魏倩，每天过的是生活热，可却在乱世之中活着，不愿意让人岁月蹉跎，从不畏惧困难，从不害怕挫折，大都要面对，已经没时间流泪。知道结局的时候，也从没想过会后悔，从来都不会去违背天选的规则，运气和勇气一直在配合，不去想会吃多少的亏，让自己后悔才是最大的罪过，让我拯救世界这是天意，难为的生命无数陷阱，开启鹰眼我要开始飞行，可这是当无处不在的危险，等待不一定能够带来光明，骗钱不一定只是能够无情，未知的恐惧来自天空，这危机